大家好，这里是历史万花镜。南京条约签订后，清廷被迫开放五口通商，并允许殷人进城居住。在饱受侵略者战火的广州，当地人民坚决拒绝殷人入城。时任两广总督的齐英对英方一再妥协，终使事件愈演愈烈。直至许广进升任两广总督，他凭借着自己的智勇，与广州的十万乡勇、百万民众，共同解决了这场长达七年的中英外交纠纷。敢想敢做，拥有卓越的外交手段。鸦片战争之后，清廷从上至下都丧失了与洋人打仗的斗志，两广总督齐英更是奉行投降主义，对洋人一再的妥协退让，对于民众的呼声与反抗却是一再的弹压。此时鸦片战争已经结束七年，广州人民对于官署的软弱与洋人入侵家园的仇恨却一刻未消。许广进就是在这样的背景下出任两广总督，接过了齐英留下的烂摊子。1847年10月，广州城西的黄竹崎村，六名英国人持武器闯入了村中，与当地村民发生了冲突，当地村民一死一伤，英方死亡六人，被弃尸河中。时任总督的齐英闻讯，迅速派兵逮捕了当地村民。对于齐英的退让，英方并不买账。英方驻华公使提出，黄竹崎及毗连之教表坑叫二村喜平，以招警戒，派出英舰威胁，要求喜平黄竹崎村。英方为此将英舰开进审核，并扬言要喜平黄竹崎，但根据大清律，双方争斗，村民亦是自卫反击，罪不至死。齐英处理此事惯行其讨好退让的态度，下令将逮捕村民从严处置。事后向英国公使回复，为英人申冤亦可谓不遗于国，对待英方全然一副讨好的态度。齐英的做法不仅让当时的广州各界强烈义愤，也让道光帝大为震怒，齐英因此被罢免，由许广进出任两广总督。临行时，道光帝在任命许广进时言道，唯将计重在安民，民心不失，则外侮可米，嗣后遇有民夷交涉事件，不可沾寻迁就。许广进在对外谈判中也的确这样做了。有了齐英因此是被解职的前车之鉴，他在与英方的谈判中一改齐英讨好英方的嘴脸，并非一味的迁就英方，反而怒斥英方非礼要挟，意图寻衅，驳回了英方喜平黄竹崎的无理要求。黄竹崎事件在许广进看来是英方起事，应该从轻处置，最终许广进退了一步，向英方提出一命偿一命。齐英面对英方的武力威胁手足无措，一味的妥协，遇事均依照英方意见处置。反观许广进则站在了国家的立场上，据理力争，展现出了自己卓越的外交手段。黄竹崎事件归根结底还是南京条约签订后，广州城人民拒绝英人入城所引发的事件。许广进就任之后所面临的最棘手的问题，还是如何处理好这一拖延许久的外交纠纷。大义凛然，亲自登上英船谈判。英方就进入广州城问题曾多次威胁并恐吓齐英，齐英上奏道光帝后贴出告示，准许英人入城，禁止申民阻拦。此告示一经贴出就被民众撕得粉碎，并痛斥齐英赃官误国，肝丧廉耻。更有数千名百姓冲进了广州知府衙门，烧掉了广州知府的官服。齐英这才迫于压力又贴出了拒绝英人入城的告示。此时英国驻华公使也见识到了群众的威压，暂时将入城事宜搁置。道光27年1847年，时隔一年，英国驻华公使又率军舰闯进珠江，要求进入广州城，广州人民迅速抵抗，正告英人不准一步入城。有了上次的教训，齐英不敢断然答应英方，却秘密与英方定下了暂缓两年入城的约定。在这场广州反入城斗争之中，英人之所以执着于进入广州城，是因其自认高等民族，作为鸦片战争的战胜方，只能在广州城外围贸易，而不能入城炫耀，对他们来说简直就是侮辱。
1848年2月，徐广进接替齐英担任两广总督。在对待英国人进入广州城一事，徐广进否决了前任的做法，态度明确，拒绝英方入城，英人入城有害无利。徐广进也清楚地知道，想要拒绝英国人入城，只能依靠广州群众的力量，因此在与英方的斗争中，他选择顺应民意，充分利用群众的力量。时任英国驻华公使的文翰，在徐广进就任之后，对于入城问题进行了谈判，要求其向道光帝请旨表态，履行之前与齐英的密约。徐广进同意了他的请求，上奏道光皇帝。对于英方继而提出由英舰运送奏折，徐广进则警惕地拒绝了文翰的提议，只是承诺以600里加急送达，但实则以400里加急运送。谈判虽然达成一致，但徐广进也确信文翰不会就这样坐以待毙，等到与英方约定的入城日期一到，英方必定会再次率军威胁广州。虎门会谈结束之后，徐广进立即让地方团练严阵以待，增加了广州城的布防，又修建了城墙和主要路口的岗哨，甚至为湘勇提供了官兵所使用的装备，调动起了一支数量庞大的民兵队伍。待到约定日期，徐广进在两岸10万余湘勇的注视与支持下，亲自登上英舰与文翰交涉。在与文翰的会面中，徐广进当面与他说，他个人并不反对英人进城，无奈民意不可违。徐广进表明了自己并不能掌控两岸的这10万湘勇，践行了自己官印用民以制夷的思想，使得文翰在会谈中无奈再次落北。英方也曾想扣留徐广进，用以威胁广州城，逼迫他们打开城门对抗英军的湘勇有10万人之众，这样的反抗力量让仅有几千人的英军感受到了压力，只能灰溜溜地离去。此时就像徐广进说的，就算他本人代表官方同意他们入城，他们也不能让城里的百姓友好地欢迎他们进城。最终驻华公使文翰只能再次放弃入城，徐广进此举既赢得了广州的民心，又成功阻止了英方的入城要求。但此事过后，英国始终没有放弃进入广州城的想法，这场纠纷还并未结束。伪造皇命，取得斗争胜利。1849年2月，徐广进检阅虎门水师之际，在御英舰，英国驻华公使文翰邀其上舰会晤，徐广进不顾众将士阻拦，登上舰船。果不其然，文翰再次提出了入城要求，并言如若百姓阻拦，英方可驻兵弹压。文翰希望徐广进能向道光帝请旨，以朝廷的名义来压制群众。徐广进假意同意，并承诺以600里加急递送奏折，但实际上这封奏折是以400里加急递送，这样就拖延了英方的进一步行动，让徐广进有了充足的准备时间。1849年3月，在官方的支持之下，广州最大的纺织品行会组织锦莲堂宣布停止与包括美法在内的外国人贸易。同时，徐广进又找人暗中联系了广州重商，请他们暂停与各国的贸易，入城危机由此进入了高潮阶段。徐广进利用了商人们求稳怕乱的心态，鼓动商民抵制英人的入城企图。此时英国对华贸易处于亏本状态，广州的贸易中断属于是雪上加霜，就连美法都因此被波及，就此事谴责英国。与文翰约定的回复日期将近之时，道光所下达的谕旨也抵达了广州，酌量日期，暂令入城瞻仰。按照道光帝的旨意，势必引发官方与民众之间的矛盾，而此时再向道光帝请旨已经来不及，他做出了一个勇敢的决定，伪造圣旨。徐广进接到圣旨之后，虽在写奏折劝见道光帝，却将400里加急的奏折混在日常的奏折之中，这样这封奏折就需要30日才能抵达，徐广进能以事态紧急，情非得已为由为自己辩白。徐广进深知只要广州上下官民一心，齐心协力反对英人进城，英方的入城阴谋就只能破产，此刻他断然不会背叛广州的百姓，并坚持了自己用民制夷的想法。但他也得知
广州衙署中已经有人被英方收买，因此这道对英方有利的圣旨很有可能已经被英方知晓。为了让文翰相信他所伪造的上谕，徐广进配套伪造了内阁大臣等奏折，均以民意对立入城必不可行的态度所奏。徐广进前后伪造了四份奏折和三道圣旨，这些奏折与圣旨在道光二十九年正月至三月的上谕档和随手登记档均没有任何记载，却认为徐广进伪造。英方利用自己安插在广州衙署的情报系统，得知了道光帝的上谕和徐广进伪造的系统更为周密的情报，英方在两者之间选择相信了后者。文翰再次认为没有得到朝廷的支持之后，在收到徐广进会诏的次日四月二日宣布罢役进城。尽管文翰宣布了罢役入城，但徐广进也并未懈怠，他担心英人会绕过虎门直接威胁广州城，论实力英方的确能够进行一场入侵广州城的斗争。这期间英方不断有快艇探路，徐广进也在广州城北增派了援兵，同时加强了虎门的巡防，官民严阵以待，徐广进更是站到了反入城斗争的前线。广州的贸易已经中断一个多月之后，美法将货物开列清单交到了英国驻香港领事馆，并言如有损失悉数赔偿。汉迫于压力，于五月六日宣布取消入城之意，要求恢复广州贸易。至此，这场自鸦片战争之后持续了七年的广州反入城斗争，在徐广进与广州商民的共同努力之下宣告结束。此消息传回京城，徐广进不发一兵一卒就解决了与英方的冲突，让当时一片投降求和之声的内阁大为震撼，道光帝因此加封徐广进一等子爵，赐双眼花翎。而在奏折中，徐广进又指出了英人放弃进城是百姓的功劳，鼓吹道光皇帝，因而伪造圣旨的事情也就无人追究。作为两广总督，徐广进在这场广州反入城斗争中起到了关键的作用，他利用民意与英国侵略者对抗，积极武装备战，多次驳回英方入城请求。联合广州商民与英方打贸易战，利用英方情报系统与英方打情报战，狠狠地打击了帝国主义，广州反入城斗争可以说是一场值得炫耀的外交胜利。在这场斗争中，徐广进也曾向时任云贵总督的林则徐写信求助，其官印用民以质疑的思想或许来自于林则徐的启示。这场外交胜利，这并不能改变当时的中国落后于世界的事实。在第二次鸦片战争之后，英国还是依靠武力获得了进入广州的权利。而在当时的清朝内部，以齐英为代表的投降主义居多，徐广进这样敢与帝国主义对抗的忠君爱国者则是少之又少。好了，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见。